福建的夏天越来越热了，今天我们来做两款简单又好吃的冰激凌。朋友们，夏天到了，你们是不是很想吃冰激凌啊？今天分享两款比阿根达斯还好吃的冰激凌。先准备三块奥利给饼干，放入保鲜袋，用擀面杖捶捶，再滚几圈，把它压碎碎的备用。再来一个大芒果，用刀把它切一圈，再把它拧成两半，然后挤出果肉。这样起芒果肉是不是既简单又干净啊？然后用勺子把它压碎碎的，压成泥状备用。往中打入三个鸡蛋，蛋清蛋黄分离，然后蛋白就不要了。蛋黄中加入35克白糖，挤入几滴柠檬汁去腥，再用筷子充分的搅拌均匀。锅里倒入80克纯牛奶，煮至微开，然后慢慢倒入蛋黄，边倒边搅拌，搅拌至浓稠的糊状，然后彻底放凉。再准备250克的淡奶油，刚从冰箱取出来的。商家说淡奶油低温才能够打发，也倒入35克白糖，几滴柠檬汁，用打蛋器中速打发，打发至冒大泡，打发至有纹路即可。然后倒入放凉的蛋黄液，再用打蛋器中速打发，打发至有纹路就可以了。再倒入模具里，撒一些梅干，你们喜欢吃什么就放什么。再撒入饼干碎，盖上盖子放冰箱冷冻5个小时以上。再做一款芒果冰激凌，倒入芒果泥，用打蛋器打发，打发至有纹路就可以了。模具底部撒上干果和饼干碎，把芒果糊倒进去，上面再撒些干果和饼干碎。我足足花了27块钱才做了这两小盒冰激凌，看来外面好的冰激凌卖的贵是有道理的。然后换冰箱冷冻，我把它冷冻1个晚上了，打开盖子就可以吃了。这个是芒果味的，这个是牛奶味的。如果我们想吃冰激凌，就不用去外面买了，做法挺简单的，价格也不是很贵，关键是自己做干净卫生，想吃多少就做多少。这样我的冰激凌就做好了，我来尝一下味道。冰冰凉凉，奶味醇香，入口绵绵又丝滑，加了梅干和饼干碎，口感更丰富，没有一点冰渣，奶香十足，非常的好吃，比外面买的还好吃。喜欢吃冰激凌的朋友可以试试哈，感谢您的观看，喜欢我的视频别忘了点赞和关注哦。我是明轩，我们明天见。